我们恭请圣尊为坛城流通处广场开光加持区及同门的佛像法器文物开光加持，加持大悲咒水即作总加持，与会大众唱诵莲花童子心咒。嗡陀罗连身悉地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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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嗡陀罗连身悉地哈。恭请圣尊升法王座。请师母莲香上师上法座，恭请仁波切及上师团上法座，恭请根本传承上师圣尊莲生活佛赐给与会大众瑶池金母总持灌顶，包含瑶池金母本尊法、八大法、水供法、马上有钱法、替身法、九凤破会法，今天的灌顶也包含皈依灌顶。与会大众请守节瑶池金母手印，观想瑶池金母注顶放光加持，唱诵瑶池金母心咒。的同门不要挡在流通处的出口，请尽快疏散。Thank you.
同门，请尽快往流通处方向往前走，好，这样疏散可以快一点。Oh,
同门，请不要挡在流通处的出口，请尽快疏散，谢谢。Thank you.
还没有接受灌顶的同门，请尽速至密坛接受灌顶。还没有接受灌顶的义工及同门，请尽速至密坛接受灌顶。义工及同门，请赶快至密坛接受灌顶。
掌声感谢师尊赐给与会大众殊胜珍贵的灌顶。请大家面向坛城，我们做观想大礼拜，礼拜根本上师及十方三世一切佛，唵阿吽，观想跪地礼拜，天心三印，二拜诸菩萨，唵阿吽，观想跪地礼拜，天心三印。三拜护法金刚，唵阿吽，观想跪地礼拜，天心三印，四平等意起手。吟诗组请就位，钟鼓手请就位。弟子众等祈愿师尊佛体安康，长寿自在，也祈请师尊常住台湾，常住台湾，大转法轮，广度众生。圆满，恭送根本传承上师圣尊莲生活佛，师母莲香上师，仁波切及上师团，与会大众虔诚合掌，唱诵莲花童子心咒，钟鼓齐鸣。
弥陀佛，感谢来自世界各地的弘法人员、贵宾、同门及善信大德前来护持今天圣尊莲生活佛主坛的瑶池金母护摩大法会，也感谢网路上的同门收看，法会吉祥圆满。今天的网路直播就到这里，台湾雷藏寺祝福大家平安吉祥，谢谢大家，阿弥陀佛。